大家好，我是兽医师老徐。随着最近冷热温差越来越大，使得猪咳嗽气喘的问题越来越多，尤其是猪场圈舍阴暗潮湿、寒冷，猪群拥挤，突然更换饲料，或者是昼夜温差大，更容易引起猪咳嗽喘气。越是饲养条件差的猪场，发病越多。猪咳嗽喘气分单纯感染和混合感染两种。单纯感染的猪咳嗽喘气比较好治，不会引起猪死亡，主要表现为咳嗽、呼吸困难、气喘采食量下降、生长变慢，最后严重的猪成为僵猪。猪咳嗽喘气混合感染的难治程度主要取决于混合感染的严重程度。如果发生强烈的呼吸困难、持续性的发烧、不吃食、全身发红，甚至死亡的猪不断增多出现这种情况，一般是有支原体肺炎、蓝耳病、流感、胸膜肺炎混合感染。如果不能及时治疗，往往造成的损失非常大病毒细菌混合感染的治疗方法是蓝耳病或者是流感引起的呼吸道混合感染的时候，要看哪种疾病表现的更为严重，比如支原体肺炎或者是副猪嗜液杆菌病的症状比较明显，可考虑使用银翘散、经方败毒散多西环素、包贝恩诺沙星拌料。如果气喘症状比较明显混合感染有传染性胸膜肺炎，可考虑使用银翘散、泰妙菌素配合多西环素、富苯尼考联合使用。出现体温升高的时候，饮水中要添加卡巴匹林钙和甘草颗粒退热、化痰、止咳、平喘猪咳嗽喘气应该怎么预防第一，做好猪场平时的消毒尤其是专业的育肥户，每次出栏后要彻底对猪圈包括猪舍内外进行彻底消毒。第二，注意天气的变化，尤其是秋冬季气温突变时，可以在饲料中添加中药麻杏石甘散保健第三，支原体肺炎是引起猪咳嗽喘气的主要元凶，有条件的猪场尽量做好支原体肺炎弱毒苗的免疫。总之，秋冬季猪场咳嗽喘气防控是最花钱的，一定要快速精准的控制减少猪场的损失治疗猪咳嗽喘气反复发作时，养猪户呢一定要足量的使用抗生素和配合好的抗病毒药一起使用。个别喘气严重的猪要及时注射安插碱注射缓解，然后呢用30%的替米考星注射液关注兽医师老徐，分享更多养猪技术知识。